have documented hundreds of cases of brutality and killings carried out by Kenyan police. BBC News. 明天的希望无限，听见台北的人情味，全世界活力在线，全都在台北 Radio。 公民总主笔程金兰时间，当家抢先报，你不能不知道。源自荷兰非营利组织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宗旨为邀请旅居在荷兰当地的外国人担任文化志工，到海牙当地高中进行文化分享，透过与来自世界各地志工之间的互动，使学生了解荷兰以外的世界，展现把世界带进教室的理念。创办人林奕如与 TWIG 执行长谈话之后，决定将这份理念带回台湾，将世界带进台湾的教室里，希望提供平台给旅居在台的国际人士进入校园，进到教室，直接接触到学生。而对于台湾的学生，则是拥有一个近距离接触世界的好机会。在今晚公民总主笔教育你当家的时间中，两位创办人林奕如与陈逸婷要来节目当中和我们分享他们的做法与对未来的想象。谁当家？谁当家？你当家？谁当家？你当家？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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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家？当家？我当家？你当家？你当家？我当家？我当家？到底谁当家？你来当家。公民总主笔教育你当家，我是主持人小黄老师。大家收音机前面的听众朋友，大家新年快乐哦。今天呢，我觉得在新年期间，然后、哦、而且最重要，今天不只是还在新年期间，今天还是一个特别的节日。如果有收音机前面的听众朋友，如果你方便的话，你有手机或者有电脑，也欢迎你把电脑或手机打开看我们的直播，因为今天我们为大家邀请到一对颜值非常高的这个年轻人，然后他们在这个所谓的情人节的当天哦，他们邀请他们两位来，然后跟听众朋友分享他们在做的事情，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怎么讲时点。然后我们今天为大家邀请到的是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台湾的创办人，一位是林奕如，一位是陈逸婷。我们先邀请他们两位跟收音机前面听众朋友先打个招呼，好不好？来 ，PR 你先。好，观众朋友听众朋友大家好，我叫林奕如，然后大部分人都叫我 PR。Pia， 对、哦、，Pia 这名字好特别哦，要不要等一下晚一点告诉我们为什么叫 Pia？ 好吧，没问题。来，我们另外欢迎的是我们的帅哥陈逸婷。哎、hey, ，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逸婷。嗯、哦，英文名字叫 Tim。Tim 哦 ，Tim 比较简单嘛，就是这样。然后对啊，然后风尘仆仆赶过来的金兰姐，等一下会跟听众朋友打招呼。那金兰姐，我们先让 Pia 介绍自己一下，为什么叫 Pia、okay. 好不好？这名字好可爱哦。Pia 其实，哎、欸，其实我的是公关吗？不是不是，我还以为是 Peabody 还是什么的，我觉得好感觉好可爱的名字。我因为其实我小时候我哥哥就叫我表哥啊，他叫我皮亚如，然后就一直叫皮亚皮亚皮亚，然后一直到我高中的、哦、高一的那一年，有一个来自约旦的交换生、哦、然后他就听到朋友叫我皮亚皮亚，他想说哎、欸，所以你的英文名字叫皮亚吗？然后其实我原本用名字很难听，那、oh, 我就不是算了不讲了。对，但是就是因为他以为我叫 Pia， 然后我就说真的有这个名字吗？他就说有啊，我们约旦那边 Pia 是一个很漂亮的名字。Oh, 然后我就说好，那我想要这个。Oh, 那特别的意思是什么？他其实他没有说，但是他、我后来有认识其他外国人，然后他们就说 Pia 其实这个名字在就希腊或者是在印度，其实他们就是一个 nickname。那他原本的意思其实他是一个。女神，嗯，我刚也在猜，应该是女神的概念。对，很高兴。然后其实不管是 PR 或 Team 啊，他们今天特别想介绍这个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我自己啦，就是也是透过当然就是一些管道知道这个组织，然后也听到就是 PR 跟 Team 啦，在过去在2017年的时候创立了这个组织嘛，然后也这两三年其实两位都有正职的工作，但是行有余力的时候。就在帮忙做这样的事情，那也是蛮动人的。那 Pia， 你要不要跟我们话说从头好了？一开始、为什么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会，你知道吗？会撞进你的脑袋，跟听众朋友先很快的倒带一下。
好，其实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它是在荷兰海牙的一个市政府底下的一个算是一个 project、oh. 对，它也不是一个组织，它就是一个他们的公益活动、mm-hmm. 对，然后我是在大学的就是我有延毕一学期去荷兰交换，然后在交换的时候我就是因缘机会得知了这个活动、mm-hmm. 然后我看到他们的那个就是网站上面的简介之后，我就觉得就是我很想参加，因为他们的目的就是要请在荷兰 当地的就是 expats 就是居住在那边的人、嗯、或是交换生去分享他们国家的文化给当地的国高中生、嗯、对，然后我觉得哎、欸，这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因为我就很想让人家知道台湾在哪里，台湾是什么，哇，对，所以我就马上报名、okay. 而且他那时候他会邀请说哎、欸，你想要报名，你想要分享几堂课啊什么，那时候我就是越多越好、哦、无上限，对可是因为他们太多人报名了，所以其实我那时候只被分配到一堂课、哦、所以我就到了海牙的一间国中，它是一个综合高中，然后的国中部去分享台湾、嗯、对、嗯嗯、然后我在那次的经验分享的时候，我回来之后我就是觉得有种很感动，嗯，收获很大，然后我觉得这件事情也太有意义了吧，然后我当下就是我很简单的就是一个念头闪过，就是我要把这个 idea 带回台湾，嗯哼哼，对，然后你其实后来不啰嗦就见了他的算是什么执行，对，他们的负责人执行长叫什么 Lucy 对 Lucy， 那可不可以帮我们就是稍微回忆一下你碰到 Lucy， 然后 Lucy 跟你说了什么？其实我就是他，因为他们就是在分享前会办 workshop， 嗯，所以我在 workshop 的当天，我就跟 Lucy 说、哦，我觉得这个 idea 非常棒，嗯，然后、嗯、哦，我来自台湾，然后我想把这个 idea 带回台湾、嗯，我有没有这个机会可以跟你聊一聊，就私下约你出去？嗯、他非常大方说没问题，然后我就早一天跟他在他的 Delft 的、嗯、他们那个城镇那边跟他聊天，嗯，然后我就跟他讲聊了一下，就说哎，你们到底是怎么运作的，对 对，然后这中间有没有什么的，当然就有问一下你们经费来源啊、嗯、然后你们的整个媒合的过程是怎么样，有没有一些地方你觉得是比较困难的，然后可以就是介绍给我、嗯、是是，那当时其实我相信你看你在这边也运作了2017年到现在、嗯、刚刚那个 Tim 跟我们说算是正式进入第三年，对，那跟你当时听到 Lucy 跟你讲的在海牙在荷兰的这个走法跟我们台湾的走法，你觉得有没有什么比较大的不同，很快的跟听众朋友说一下好不好？有，就是不好意思，就是他们在其实在荷兰那边基本上的做法都大致上的 idea 是一样的，就是我们会媒合，我们会发两个 form 给外国人跟老师，那他们就会填，我们就根据他们给的资料去做媒合动作、哦、就媒合他们，但是他们的运作的范围只有在海牙市、哦、我们是全台湾哦，对 ，OK。然后他们会举办 workshop， 就是让我们这些外国的那个居民就是知道说，你可以、嗯、你荷兰的教育体制是怎样，然后你可以怎么就是 create, 开始你的对对对的聊跟孩子们的国高中生的聊天，对，要注意哪些事情，然后你们要怎么 create 你们的 lesson plans、哦。但他们只邀请等于说就是讲师。也就是像我这样子、哦嗯、但是在台湾我们的 workshop 是老师跟外国人我们都邀请、哦、对，我们等于说鼓励他们一起来，对，其实他们也可以有一种相见欢、嗯、对 OK 好然后再来就是 thank you party、就是一个感谢的派对，因为其实基本上我们两边荷兰跟台湾做这件事情，其实志工他们是 volunteer、嗯、对，他们是没有得到，他们不会有讲师费， even 他们连交通费都不会补助、嗯、对，所以我那时候其实就是用自掏腰包去海牙然后去分享这样子、嗯嗯嗯嗯、那在台湾这边的话我们是会有一个感谢的小小的，对，我们会有 thank you party， 对，然后会给一些交通费补助，比方说他如果是跨县市的话、okay. 我们会有交通费 okay, okay. 好，不好意思我先赶快问一下 Tim， 因为 Tim 都没讲话没因为 Tim 呢我想知道一下就是 OK 的，因为你的好朋友就是想要启动一个这样的计划，然后请问一下你是为什么会被拉进来而且因为通常如果经过理智的判断，虽然这是一件有意义的事，可是可能要想一下，但是为什么你就冲进去了，可不可以跟听众朋友很快说一下？因为我本身其实也是想要大
当一位老师这样，但是、哦、台大化工系，对，化工所，化工所毕业，本来想要当一个化学老师，但是最后决定没有走教师这条路、嗯。但是一直以来我都想要为台湾的教育圈做一些事情，嗯、但是就是没有这个机会进入教育现场。那我一直以来就想要创立一个类似可以帮助学生能够看到更外面世界的一个组织，这样。然后刚好就 PR 就认识 PR， 然后发现 PR 也想做这样的事情。那刚好之前也有参加过类似的一些活动，就国际交流的活动。你有出国去，像 PR 是有去了荷兰，然后他有拿到 Fulbright 的奖学金，所以有到美国去教过一年的华文嘛？那个嘞，我们的高材生，台大高材生，请教一下，有吗？其实我没有真正在国外念书，或是在国外居住过，是，但是你就是有这个想法，想要让更弟弟妹妹们有机会去看更多，看更广。应该也是之前参加的一些活动，然后刚好碰到类似叶秉承老师，还有刘安婷他创办的那个 TFT， 对，然后启发了我想要做一些事情的一些理念，这样，然后刚好就跟 PI 刚好有这个机会，那我们一起来弄一下这个组织。是，而且是组织，坦白说，我刚事前预防了，总共就是你们两位，而且是都有正职，然后兼着做，另外还有三位也算是创办人的团队了，是不是？对，我们还有一个，我们还有三位。好，赶快念一下名字，快点啊！请收音机前面听那个的几个创办人听一下，念你的名字了。对，有两位是三位其实都是英语系的，然后他是我的学，他们都是我学弟妹，然后一个就是Cindy 杨新纯，然后目前是在阳明国中任教，阳明国中任教。然后另外一位是 Jennifer 吴佩蓉，她现在是在卫理女中任教。对 ，OK。另外一位是林威婷 Jason， 他现在是在师大教育所当就研究生，正在念，还在念研究所，对，今年会毕业。OK， 好，以上就是我们基本的资讯，就是 Bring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Taiwan 的这个简单的发展跟历程啦。那我还是觉得，就我们这个节目一直都在想要找年轻人，然后让大家看看不一样的年轻人。来，接下来把时间交给金兰姐。这里面有一个有一个我本来就是对荷兰很有兴趣，我还买了书，我本来想要我们家小孩去荷兰、那莱顿其实荷兰跟台湾有非常大的一个密切的关系，荷兰统治过台湾、那荷兰的面积其实很小，那其实他还有一个台湾研究所，我的了解台湾很多有一大部分的人去荷兰，然后去他们有好像有一个大学里面专门有一个台湾所，也就是说荷兰跟台湾的关系其实是非常密切、某种程度上，那我觉得荷兰对于欧洲来讲，它其实也是一个非常现代，然后发展非常好，因为很多的这个国际机构跨国总部都在荷兰、那其实去年台湾不断的有人到荷兰去发走访，做那个循环经济啊，就政府部门啊，但是好像没带回来什么，就去看了啦，就是循环经济。我们给他一点时间，像 PR 一样、给他几年。对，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就是你为什么会选择要去荷兰做交换？也就是说，我们通常了哈，如果有主流，会去英美，那或是去德法。我这样讲好了，荷兰其实是很小，比利时、荷兰哈、我们通常放在那里很小很小一个地方。你为什么交换会想要去荷兰？其实我那时候有三个选项，一个是美国，就是San Francisco 那边有一个州立大学，然后一个是在芬兰。然后一个是在荷兰，就这三个选项我在选，因为我就是念英语教育的嘛，那我就第一个考虑就是，我如果要去交换的话，我一定是想要对我未来的职业有帮助的国家，是，所以我想说，那教育的话，州立大学，因为那间它以前是师范体系的，所以我想说我那间有列入考虑，但是后来就是其实我就想到说，如果我只去美国的话，我就是觉得美国其实那时候对我来说没有很有吸引力，我觉得如果去欧洲、浪漫，然后又可以环欧，那你交换生就不会想那么多嘛，然后想要去玩啊，所以我想说，荷兰跟芬兰好像太冷了，我就想说荷兰教育也很 OK， 也很非常先进。其实荷兰也很冷，很冷，对不对？你去了以后应该知道。但跟芬兰比起来，对了，相对比起来，对，是。后来你就去了荷兰，那你觉得
你去了荷兰，它应该有一定的民族性比较开放，使得它才会有这个活动。嗯、我的意思说，因为他在大航海时代很早就出来，去侵略人家或是什么，就殖民，就使得他才会到台湾嘛，对不对？那我要说的是，你刚刚讲的这个活动的本身，它一定要有一个开放性，对吧？对外开放嘛，才会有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对不对？对，他没有那个开放性，他怎么会开这个活动呢？你理解我意思吗？也就是说，荷兰本身，我刚刚讲，他其实很早就从他自己出发，然后去征服全世界。那他因为很小嘛，就往外走了。那他的历史里面，你可以看到他这个，所以他的对外这件事情，开放文化开放这件事情，我觉得你应该有感触才对。那不然不会有这个活动，对吧？没错，可以稍微分享吗？就是 你感受到的那个氛围到了那儿之后，其实我觉得荷兰它当地当然就是就像那个金安姐主持人讲的，就是他们拥有非常多的外国人，他们根本就是 大融入了。对，你在那边可以看到各种的欧美来自世界各地的人，但是呢我自己还是会觉得种族跟种族就是不同的种族的人还是会相对的聚在一起，至少就是我们交换生而言，我们都还是欧美的，就是他们英语体系语系的，他们就是聚在一起，然后我们就是中国台湾香港这样子聚在一起，其实真正彼此交流的机会很多，但是好像其实实际交流的次数不多。对，你刚刚讲的其实跟上次我们访问的一个中国大陆，他是从高中就去荷兰念书，邱琪琪他讲的是一样的。也就是他讲，你刚刚讲的，他就是中国台湾香港，他觉得还是有不能讲种族歧视，但是那个圈圈是不一样的，跟你讲的是同样的事情。但是我要刚刚讲的是，他应该有一个对外开放，因为他很早就出来去做海上或是各种大航海时代就出门了。那他的对外这个包容性，你刚刚讲的是因为种族，因为人群，还是没有，我刚刚口语中想要表达的是没有那么开放，是这样吗？我个人觉得还好，就是他们其实我可以再请金安姐再重复一次的问题吗？我的意思说，他会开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对吧？他一定是有一个对外的开放性，他有眼睛看到这样的，就是这么多国家，他为什么会开一个这样的活动，或是在海牙市底下他会开这个活动？那我刚刚特别讲了他的历史的原因是，这个国家他后面有一个历史，那个历史就很早就出门了，那个出门就是他有往海上去走，他才会来占领到台湾嘛。那荷兰曾经强大，然后占领到台湾，所以他的历史里面有一个这个东西，然后它有一个对外开放。我刚刚也特别讲，所有的世界总部、国际总部大概都在荷兰。那为什么？那就是它应该有一个可以，当然它的欧洲的位置可能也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因为它在心脏那可能各方面很方便。那还有一个，它必须在它的社会里面有一个更大的包容。你刚刚特别讲说有很多外国人，他基本上是个大龙，大家都可以来。对，但是我就讲学校好了，我自己去学校里面看到的，我自己分享的那个经验，之所以我认为他们会要有这样的一个 program， 其实就是第一，学生其实就算这个城市里面有非常多的外国人，但是你实际跟他接触的机会其实不多的。对 对。然后荷兰人的英文很好，那可能是因为媒体的关系，他们在看电影的时候，那些他们都没有配音嘛，他们就是用就是听英文。然后再就是他们可能周边就是有很多的工作上面就是会需要用到外文。但对学生而言，其实荷兰的学生荷兰语还是用荷兰语，对他们对英文其实还是不是他们的母语啊？对。但是我看到的是这些学生在看到一个外国人进到班上，他的那种惊讶的程度还是有的，对他们还是会觉得很新奇，而且是一个 Asian， 对，这其实海牙有非常多亚洲人，对，但是这种冲击对学生来说其实是很大的，所以我觉得他们的宗旨其实就是跟我当初的理解是一样，也就是我们现在在台湾成立的宗旨其实都是一样的，就是台湾跟荷兰一样有很多的外国人在生，就是在这个国家里面，但是
学生，我们就讲学生好了，走不进他的生活。对，学生他其实我们说学生 学语言，然后他一直没有，但为什么要学？其实他的背后目的是为了交流嘛。我们教英文的就是知道学生也很多回馈，就是说啊又用不到啊，干嘛学？嗯，对。但是很多时候我觉得我们做这个 program 不是为了让他们英文变好，不可能，因为外国人进到班上他就这样一两堂课，他不可能让他英文变好。嗯，是。可是他会让学生知道说，我是会有机会用到的。嗯，然后再来就是这些外国人他们的母语也不是英文哦。嗯，他们都可以这样子跟你沟通了，那你 why not？ 你为什么 不能？我还是想帮听众朋友稍微问一下，因为我刚刚以为会做一些稍微说明一下。嗯，就是在那海牙在 run 这个 program 的，也一样是不能拿钱的吗？他们通通都是志工吗？像你去分享是志工，对，然后老师开放教室进去也是志工，对，哦，跟现在在台湾是一模一样的，就等于是说，是只是说你们的企图心在更大嘛。嗯，你们也希望把我们的这个外国愿意分享的外国人送到可能就是怎么样，假如那个县市比如说桃园或新竹，我可以知道一下吗？在台湾最远，就你们所知目前最远的是 哪一个地方有开放？ Tim 有愿意分享一下吗？目前最远应该是送到兰屿那边。真的假的？对，你们去了兰屿，就刚好跟师大的远距教学计划有一个合作。哦，然后刚好就是师大他们有就是出机票钱，然后送到。哦，就是应该说他们有，也不是师大出来，就反正就是这中间就是有这个机会，对，然后他们就可以。哦，我们就透过我们，然后招募了志工，然后我可以知道那位是谁吗？去的人是哪一国人吗？去的人是有印象吗？夏威夷菲律宾人。哦，说不止一位，三位哦，总共有三位，然后飞过去在兰屿中学，对，跟他们的同学去分享。对，他们刚好他们已经有一套课程了。哦，他们就其实我觉得那计划非常棒，就是学生他们就是要介绍兰屿的文化给外国人，给观光客，然后他们就为期一个学期的远距课程，然后学完之后，这些外国人就亲自到那边，然后他们就这样演练给他们看，直接 tour。哦，好有趣，因为你们好像有学姐还什么在那边当老师对不 对？哦，所以有机会做这样的媒合，哇。所以最远曾经到了兰屿哦。嗯，哇，那真的不容易。那在台北就是如果是北部附近其他县市目前也有吗？有机会就是在大概在哪些县市比较多？ Tim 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去年的统计的话，我们在苗栗，然后高雄、台南、台中，还有屏东、花莲都有。好，那我刚刚事前已经问过你了，以前因为你已经第三年了嘛，大概有哪些国家加入过你们这个计划？我觉得还蛮有趣的，跟听众朋友介绍一下好不好？前面两年大概有哪些有趣的国家？在第一年2017年的时候，大概我们招募到三四十位的外国人。那他们基本上来自美国、德国、法国这些大家比较常见的，那包含罗马尼亚或是帛琉、委内瑞拉等等的这些，还有像是欧洲的波兰、比利时等等，都有来参加过我们的活动。那今年我们的外国人总共来自，我们统计了一下，大概来自35个不同的国家。35个不同的国家，包含今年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今年我们今年活动其实现在已经开始报名了。Okay。 那今年收到的报名表，目前有来自印度、印尼，然后德国，然后帛琉，还有圣克里斯多福及威尼斯。那个是去年哦，去年2018的。哦，对，你是说今年？ Okay， 因为现在还在进行，现在正在招募中，还在招募。好，也欢迎喽。如果收音机前面的外国的朋友，如果你刚好有看到，或者你身边刚好有认识的，或者是我们刚刚有听说有还蛮多是嫁过来，或者是娶到，哎，对，像我有认识埃及人，我或许可以就推荐埃及人，对对，进到那个你们的 program 里面去，教室里面去分享，对，他来自的国家，哦，这样真的很棒。而且我们刚刚有问了一下年龄，很快的跟听众朋友介绍一下吧。分享的最年轻的几岁，年纪比较资深的，最年轻的就是有一个15、16岁的印尼的女学生。uh-huh。 她妈妈在台湾工作，然后她就是妈妈本来是2017年第一年有要报名参加，然后结果后来因为工作关系就没有参加，就她第二年她很想参加，但是她自己也因为工作没办法，她就推荐她女儿来参加。所以她女儿就特地飞来台湾。哦，从印尼，对，然后因为签证只有2个礼拜，所以她就是特地飞来台湾，然后参加了好像有2-3场。
的分享会，对，然后他的对象就是跟他同年纪的学生。哇，好有趣。那比较资深的，刚刚有说比较资深的，大概资深大概45岁左右，45岁左右的。而且你们的好像分享的人不是我清一色所想象的，就是来这边念书的外国人，对不对？你刚刚分享的有、你刚刚讲有学生嘛，还有哪些？对，交换生，或者是他就是博士生，然后还有他。有些是创业家哦，创业家，对，他在台湾创业，然后有些是在台湾工作、然后有些是我们有一个是外商公司的经理哦，对，而且好像还蛮多是嫁过来的，对不对？很多新住对新对越南的嫁过来的、然后还有比利时嫁过来的，对。非常非常的有趣，然后因为 我相信啦，收音机前面听众朋友一定会对，就是这两个年轻人，你看其实我刚刚说他们其实都有正职，但是他们都跟他们的几位伙伴们都持续的在做这样的事情。那我自己也真的觉得台湾姐因为有这样子很有想法的年轻人，也让我们吧，我觉得对这个世界有更多一点点的这种所谓的创意外交的这样的做法。那我们是不是先休息一下之后，好不好，我们再请听众朋友持续锁定我们的媒体那个公益总主笔教育你当家，收听台北广播电台 FM93.1 AM1134，让你的心情嗨起来。大家好，我是陈林九。国防部108年度国防知性之旅营区开放活动开始喽，将在北中南东举办4个场次。欢迎参与了解全民国防意识，团结全民防卫力量。详细活动内容，请上国防部政战资讯服务网查询。以上内容由国防部提供。大家好，我是柯文哲，拜托市民朋友发现来源不明的肉品，请拨打1999市民当家热线，将有专人不记名回收，请不要丢到厨余桶，让贵州猪瘟有机可乘。以上内容由台北市政府提供。欢喜迎金猪，中正纪念堂1月23号起推出新春系列活动，邀请民众一同迎接金猪年。活动内容有新春灯笼展、名家挥毫赠春联、诸事吉祥免费摸彩抽大奖，以及新春艺文表演等。详情可上中正纪念堂官方网站查询。以上内容由国立中正纪念堂管理处提供。总主笔教你当家，欢迎回来收听我们今天的节目。我们今天这个节目的两个年轻人是非常有心，他们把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从荷兰引进到台湾。那他其实是让现在台湾的小朋友里面去接触更多的外国人，那是不是真的能够学到英文，那又是另外一回事。那我刚刚特别问了一下两位，我的意思说现在没手机大概不太容易了，而且现在也有电视，就基本上的在台湾的基本配备大概都有。我的意思说，如果要了解世界或是了解多元文化，我们会说我们的资讯其实五花八门，然后眼花缭乱。那这些外国人进了教室，这一堂课能够带给这些小朋友有什么样不一样的刺激？也就是说，我要取得不同国家不同文化，我其实有非常多的管道，那个管道的视觉影音其实不比一个人走在我面前说故事哦，这中间差别在哪里？这中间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刺激？那这些小朋友有发问吗？也就台湾小朋友通常都坐在那里听啊，有一个阿多啊来啊对吧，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好吗，那就很好玩，然后可能他长得也很滑稽或是怎么样但是我要问的就是说，
这个活动跟我们现在因为资讯已经非常的普遍的一个情况下，这样的活动带到我们现场，它能够产生什么样不一样的火花跟可能的影响跟回馈，对，要不要分享一下？谢谢吉南姐这个问题，这个问题其实是我们一直在思考的问题，那其实也是我们觉得非常重要的问题。其实从 Google 或是我们现在很方便的手机或是网络都可以查到来自于世界就是各个国家的资讯，那其实这些在网络上的资讯其实是我们所害怕的，因为这个我们很容易，我不管我们在浏览什么东西，不管是新闻也好或是一篇文章也好，很容易刻板印象，我们常常从一个很简单的片面的文章去评断某个国家整体而言的它的情况是这样，所以我们其实很不希望这样的事情发生，所以从大众的媒体常常我们会有这样的误会，所以我们才把真正的外国人带到教室里面跟学生做互动。那这样有几个好处，第一个是他们可以从人跟人之间的互动知道同一个国家，虽然他们是来自同一个文化背景的，但是他们在个性上或者在他们的价值观上面其实会有很大的不一样。那其实这个是我们很希望学生能够理解的部分。对, okay, 对，因为我们希望就是不要再有更多刻板印象造成的伤害这样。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其实学生在刚刚金兰姐有提到学生会不会发问这件事情，我们在一开始其实我们都有跟外国人说其实台湾的学生是非常的害羞的，所以他们必须要有心理准备，在进教室前的15分钟他必须要自己跟自己讲话，然后讲完之后其实我们会发现在每一堂课其实我们都有进班去做记录，还有就是影音的记录这样记录，那你都会发现在学生在跟外国人混熟之后或是在15分钟的热机完毕之后，他们就会开始涌到教室前面去，然后想要跟着外国人就是互动啊，举手或是发问等等。真的吗？他们会冲到前面去了？对，那这个其实也还蛮注重老师怎么带这个活动的这样。那其实很多外国人也都跟我们说，其实他们在演讲的时候其实没有得到什么回应，但是在演讲结束之后，很多演讲通常多长啊？我有点好奇，你们的设计通常是怎样？大概就是一两节课，不一定，就是要看老师他当初他跟志工的对他的沟通怎样，他可能有时候是连续两节课，他就给他100分钟这样子。哦，对对，那我的意思说，可是这些外国伙伴们进去是用 PPT， 然后连续上个可能30分钟或50分钟吗？还是他会有放一些影？我有点好奇啦，放影片还是会有一些互动，还是会拿一些实际上，比如说我做的食物或什么东西，我有点好奇，比如说衣服啊或什么等等啊，你们觉得你们猜我们都穿什么衣服等等，就是比如印度或什么等等，类似像这种，我比较好奇它的进行方式都在有哪几种。都有，刚刚上主题的都有，对，都有发生过。所以其实我们 workshop 提供的就是各种方式。那你我们会有一个 guideline， 说你如果只要单纯的简报分享的话，那你可以朝什么方向？你可以涵盖什么样的内容？哎，竞技或者是什么国家的饮食等等等教育这样子。那你也可以有skill 的课程，比方说你带学生烹饪，我们前阵子就有一个印度的志工带去台中家商去教他们煮咖喱。哦，对，印度咖喱，对，印度咖喱，那就是结合英文课跟家政课两个跨科合作。对，所以其实就是看老师，我们的表单里面就有请老师说你有什么额外特殊的想法吗？然后我们其实有很多选项，说你要志工单纯分享，还是你要请他有实际的互动课程，对，那志工这边也会有意愿，所以我们就是根据他们的需求去媒合跟配 对，所以像也有志工就带他们传统的服饰，像之前有一个萨尔多的，他就带他的传统服饰，然后还有那个我们也有斯洛伐克的，对，然后反正他们就是日本的也有带他之前传统的那种乐器来带。跟学生互动，他跟我台湾原住民去，就是除了外籍志工会带他们的文化进来教室之外，我们其实台湾的一些原住民文化也有机会介绍给这些外国人认识。哦，就是也鼓励同学说，因为这个外国人来，你们也可以介绍你们。对，像你们自己，我们之前去树林高中，就是刚刚讲到那个日本人，他带了他的那个三味线过来演奏给原住民的小朋友听，那原住民小朋友就带他认识台湾的原住民的不同。
同部落的服饰，还有不同部落的音乐，还有教他跳原住民的一些舞蹈啊、唱歌等等。OK， 所以就不是我们想象中那么简单，只是一个教室，然后一间，我的意思说一间，然后一个外国人站在那边按 PPT， 然后讲哇，感觉是很多元的哈。好，今天姐感觉有话要问，来说，请说。那你怎么去联系这个学校嘞？那现在学校有医院，然后他觉得不错，他就一直重复。他发现这个，哎，好像这个学校资源嘛，哈，教学资源。学校校长会觉得，哎，这个好像不错，我们把它变成一个我们的课程，就是每个年级每个班，也许他三个年级可能十个班，他都想要，那变成他的一个课程。我们现在不是十二年国教，对，我们现在108的课纲里面不是有更多的什么样多元文化什么各种的，那是不是可以把它对于学校来讲，那他也省事。我讲直白一点，他也省事，哎，干脆请你们来，然后课程就现成就套装进去。嗯，你要讲。这件事情其实刚刚讲到，其实有很多老师都很想要来参加我们的活动，哦真的啊、对，所以我们基本上有时候还要过滤一下，还要就是延迟一下老师的报名时间，不然如果老师报名时间太长的话，我们会有太多的老师报名，然后不够的外籍志工去分配，这样是。那一个外籍志工，其实他们，我们之前有一个外籍志工，他自己一个人分享了大概5-6场，然后就觉得哇，他非常辛苦，有点超，有对，就一个外籍志工，然后跑到台湾各县市去做分享，真的就是。我们都会强调，就是那个志工他分享5-6场，都是因为他自己自愿，他愿意。我可以知道那个国家的那位他不止5-6场，他伊索比亚来的，伊索比亚来的，对，他是个博士生，对，一个博士生，对，他非常的积极，他甚至是我觉得他分享超过10场，不止5-6场，对，他是自己自愿，而且是我们已经跟他讲说，你要不要休息，你要不要准备你的论文，他就说没关系，我可以。所以他是那个我们想象中的黑人，然后头发卷卷的那种的吗？是的，就非常非常黑。那他走到教室里面，大家也对他会非常好奇哦。对，大家，因为他的那个整个人就跟我们是很不一样，很不一样的。没错，没错。那伊索比亚，我们的认知里面是非常穷苦的，对，他就必须要跟大家讲说，其实你跟大家想象的不一样，还是会告诉你说，我们真的很穷苦。对，他分享的内容是什么？皮亚跟 Tim， 你们有印象吗？有。他分享的内容是，其实大部分他是会有点像是 confirm 说，对，我们是确实是有发生什么样的问题，但是可能学生知道的会是，哦，就是穷困，然后艾滋病，然后这些等等等等一些，就是很多媒体得知的讯息，但是他让大家知道的是这背后的原因是什么。哦，他想让大家了解。为什么现在的状况是如此？对，然后还有就是，虽然我们国家确实是存在这样的问题，但是其实还有其他的好的地方，比如说像是他们的其实他们自己本身种族就很多元，他们有分8族还是9族，然后每个族其实是独立的，就是说有点像小对，有些特别的文化，比方说他们彼此不能。连就是有姻亲关系就不能结婚哦，族跟族之间不行，对、哦。然后还有他们的历史上是有一个就全世界最老的女性的那个骸骨是在伊索比亚的博物馆里面的，对，它是好几亿年前的，对。然后还有他们的一些饮食，像他们那个。有一个就饼皮，然后包那种就用手包起来的那种猪肉啊，食物等等，对，食物。就说其实我们有很多，你看像我们的传统服饰，还有舞蹈这些东西都是好的，就说你们不应该只看到我们有穷困，然后艾滋病这些问题。那不好意思，因为我觉得你刚刚讲这个就非常有趣，就是这个人一定在跟孩子分享的过程当中，他得到了什么，才会让他一次又一次，因为他去也是要花时间啊，对不对？然后他自己还有论文要写，所以可以很快的告诉我们听众朋友一下，就到底他，你觉得他得到什么？我觉得他应该是得到一个，就是能够跟大家分享他自己的文化认同，他自己的国家的一个机会吧。就像我们其实在国外，就是如果讲到自己的国家，或看到自己国家的国旗，听到自己国家的国歌，会很感动一样。自己人在异地，然后能够宣扬自己国家的文化，自己认同文化，我觉得可能他对就有这样一个成就感。这跟国民外交可以划等号吗？
救我。我觉得他也在让抹去一些我们平常所认知，比如说我刚刚讲的，那可能电视画面出来都是是又贫病啊，肚子大大，然后都躺在那里快饿死了、大概很多的疾病，等等，然后蚊子这样飞，然后环境很不好，大概他也想要去做一些导正吧。是。没错，就是让大家知道，其实伊索比亚也有可以来台湾念博士生的人才。哦，对。然后再来我想要强调一点是，像刚刚那个小王老师有讲到，就是说他的成就感来自哪里？对对对，就其实我们这个活动我已经听到不止一次，有人说他们觉得他们可以感到一种归属感，就是归属在台湾。对他们来说，台湾还是一个异地嘛。然后他只身来到台湾，像那伊索比亚 的博士生，他来到台湾，其实他没什么朋友。你说来台湾念书的伊索比亚学生有几位？对，就我说，他现在在台湾的某间科技大学念博士生，那其实就他们的那个学校里面，如果没记错的话，就是两位而已。对，那其实搞不好全台湾那个手指头都有可能真的都数不太出。所以其实他说他在分享的时候，这些学生就是他的朋友。对，然后那么专心的听他说话，是因为平常他可能出去，人家就还会指指点点说是黑人，好黑哦等等。可能，但在这个课堂里面，那其实，在台湾走在路上，我们也不会突然就看到外国人，也不会突然就跟他打招呼或等等。对，所以其实他们在台湾也许是就是相对比较孤单这样。那你们觉得对这些孩子来说，因为刚刚其实休息的时候，金兰姐有问你嘛？你觉得对孩子有没有给你真的很强烈的什么样的回馈，让你其实 PR 跟 Team 两个真的都拍谁哈，拿自己的薪水在做这事儿？前面两年，就我的意思说，孩子有给你们什么回馈，让你们觉得好、就撑下去，可以知道一下吗？其实最主要就是因为我们两个其实都是教育背景相关的，所以大概也知道本来要去北一女教书，本来在华人世界要当华中文老师，就本来就是就知道台湾的教育现场大概学生的反应大概是什么样子。但是你到现场去看到学生跟外国人互动，其实是可以非常活泼，然后其实台湾的学生可以问出非常好非常好的问题，然后其实台湾学生非常有创造力，这样的反差，其实对我们来讲说这个活动其实是对学生真的有很正向的影响。我就举两个我自己亲身去观课的经验，就是有一次是在有一个美国人他到台北的某一间高中分享，然后他就在讲他住的地方的附近有一个火山，然后就是一个修火山好像，对，然后台下我就看到台下学生说，哎，那不就是地理课本上面讲那个吗？他们就开始讨论了，然后我觉得说就是一种有共鸣，就学生可以把上面的人讲的话，然后跟他所学的东西有那个，终于有了连结，对，而不是为了考试要背火山有哪几种，就开始会讨论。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像很有趣，就是有一首歌大家一定都听过，就是我就不唱，他是 Maya He 他的那个歌词就是这样，他是罗马尼亚的歌，我不知道这件事情，但是就是那个来自罗马尼亚的志工去北一女分享，然后就他就播这首歌的时候，大家就说，原来这首歌是从罗马尼亚来的。对，原来我们从小都一直听到，这就以为不知道哪一个语言，但反正就是不是英文就对了。你可以哼一下我们，对，我们开始好奇，来来来，那个玛雅吼。玛雅嘿，玛雅吼，玛雅哈哈，那个玛雅哈哈，没听到，怎么可能？怎么可能？歌然后这首歌是罗马尼亚来的，对，这个我们都听过了，这个很久以前，这肯定对，大家上 YouTube 一定，大家上 YouTube okay, 一定都听过。Okay, 好好好，所以也就是孩子们，甚至你自己也从这个过程当中得到那个乐趣，对，或者是觉得。好吧，这好像才是你们心目中追求的那个教育吧。因为我们自己之前在学校上课的时候，就整天就是考试啊，然后念书，然后就两个对白白对白纸黑字那些，就其实就很累。然后我就自己在想说，如果我以前在念国中、高中的时候，可以有这样的机会，外国人来然后介绍这些文化的话，
我觉得对我来说是就是课本以外的刺激，我觉得就是很好玩呐、啊。嗯，你也这样想吗？听是啊是啊，就是你会希望你国高中的时候有发生这样的事吗？当然，大家国高中哪一个不是拿着笔跟考、跟考试卷过来的？然后也可能时间有一些有限啦，赶快先分享一下，因为我知道你们现在还有一些些的进度，最新的进度是什么呢？有没有哪位要报告一下？你们现在正在做什么？最新进度就是我们今年的活动其实已经开始了，然后已经接受外籍志工的报名，那目前报名人数有大概十五位。十五位外籍志工。对，然后那他们怎么知道这个活动？也是透过网络吗？还是口耳相传？哎，我们有就是宣传的管道，我们有一些行销的计划，包含一些社群媒体上面的宣传，还有一些大专院校的一些华语文中心的一些信件的往来，还有一些跟外面机构合作的一些计划。就这些我们都有在多管齐下的找这些外国人资源、其实最难的也是这个部分。好，那我们让那个我们的 PR， 因为他英文很好，来，我们收音机前面包括我啦，我自己里面有非常多的应该因为今天我刚正在分享有非常多外国人，来，你要不要用一点点英文去邀请一些外国人加入你的计划？快点，搞不好这个节目结束之后就有很多外国人加入了。 Okay, so hello everyone, if you are listening to this radio Yeah, this radio broadcast. And if you are interested in sharing your culture, your home country with Taiwanese local high school students, then please visit our Facebook website. Click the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Taiwan. And we are now recruiting new volunteers this year. So just search us. Yeah, and join them, please. Yeah, please join us. 你们为什么没有找一找比如说在台有很多的文化交流协会？我的意思是说他们一定有很多比如日本交流协会，比如说德国文化中心、那他有很多来教德文 的他也有开德文课的，那你去韩可能也有人，就你的那个目标其实不一定要乱枪打鸟，其实台湾也有很多这种在台机构，那在台机构他本来就在有一个他的使命，就是要做文化交流跟各种文化的推广，那这个就是你们想要找的那个他，那这个本身的连结是可以很快的，那他也有很多的资源可以给你、他搞不好就给你讲说，那我就定期是不是可以给你十个人多少人啊？我不敢讲，或是给你什么样的一个资源，我觉得这不是应该目标取向会比较很清楚。但他这些机构我也不是说你不可以跟人就像你们原先的处理方式有、他们都是用社群媒体，现在都比较多是用社群媒体。 那我的建议是说，其实也有很多在台也有很多这些机构，这些机构他们本来就想要做这件事情，那现在有人要媒合要帮忙做这件事情，他们应该很乐见。那这样的状况就是我等在那里啊，你在这边四处找，像我不能讲无头苍蝇，但是这个状况你应该很容易的去看到这些人，你们发函给他，他可能有更多更想要跟你的。然后我也不晓得会不会连接出什么旅游啊，什么其他可能的 business model， 我也不知道。但是他其实你如果要走得久，你必须就要有一个这个东西。那这些单位其实是你们可以去联系，而且你有前面两年的这个经验。是。我们正在努力中吗？参考金兰姐，已经正在努力中，好，要加油啊！还有呢，老师呢？有没有最后来？赶快三十秒，快！有没有缺老师？还是你现在缺教室？有，老师在招募什么？就是我们预计在下周一中午的时候就会开始在我们的那个 Facebook page 里面宣传，就是开放老师报名。那其实我们非常鼓励来自反正全台湾老师，你只要有兴趣，对国中、高中的老师，正在听这个节目的老师们，也麻烦你们有兴趣的，请你们去哪一个网、哪一个粉专我们的中文叫做“推客到台湾”，那其实就是它的缩写TWYC.Taiwan， 那 Twik.Taiwan 我们就取谐音叫推客到台湾。推客到台湾。对，然后他们你们的报名时间不长，对不对？我们报名时间到3月24号之前。好，有兴趣的老师们就赶快到上面去说，我有兴趣让就照表格填就好了。表格填写，然后希望有一个外国人可以到我的教室来教认识这个世界，是这样的概念吗？对。对
然后我们就会想办法把外国人送到教室给老师。真的吗？天涯海台湾的天涯海角你都会送吗？对，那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说，如果学校方或是老师你们有愿意就是可以赞助的话，就是我们也在表格里面可以填写意愿，那我们后续会再联络。那不是老师也可以赞助你们吗？当然，我也讲啊，快点说。当然欢迎，就是我们的网站上面，对，我们有网站也有脸书专页，对，所以网站的话就是打全名的 World in Your Classroom Taiwan， 然后里面就会有详细的资料。好，他们真的非常缺资源，有人物力人力都很缺，所以欢迎大家吧，一起支持这个好事情。谢谢，谢谢。对，他们正在起步当中，这个起步当中需要大家的从旁协助。那其实。就是一种平台媒合，让台湾的小朋友看到更多来自世界各地在台湾的这些外国朋友们，让大家彼此交流，让他们认识台湾，让台湾也认识他们。其实他就是帮大家打开一扇窗一个门。那他们两个很努力的在做这件事情，那这也是非常有意义的事情，希望大家能够多多协助。那我们也非常非常的高兴有两个这个自愿自发。我们通常以为年轻人都非常的务实，然后非常的现实，可是没有想到他们其实非常自愿。感谢您收听，也欢迎您下周同一时间收听公民总主笔教育大家。谢谢，拜拜，祝大家情人节快乐。对，情人节快乐，拜拜。